凡尘生的道理你懂得了，你为什么不肯转？你为什么做不到？习气太重啊！这是无量劫的妄想分别执着的习气，它在作祟。但是你要晓得，这习气不是真的，还是虚妄的，妄决定能断。马明菩萨在《齐心论》里面讲得好啊，不觉本无啊，本无当然可以断，本觉本有，本有决定可以恢复。你一念转过来了，本有的就恢复过来了，为什么不肯干？这个是愚痴，愚痴到了极处啊！愚痴的人不是别人，正是自己。所以对于如来的经教不能够认真百分之百的奉行，果然能百分之百的奉行，你就圆圆满满的转过来了你就得命自在啊。所以如来古地上这些境界对我们来讲，我们有大受用问题是对这个理事要透彻的理解，我们才肯真信，才肯真信。你说我信了，我做不到，那个信是假的，不是真的。真信决定做到了。所以你的信心是什么程度，看你所做的，你的所作所为，就知道你的信心了。那么第二是心自在第一个是讲命啊，第二讲心自在我们今天心不自在烦恼很多，忧虑很多佛菩萨的心自在为什么呢？佛菩萨有智慧，有方便他能够调伏烦恼，能住三昧也这一条是这样，我们可以学那么你真正要学，你要把心里面的烦恼、忧虑、牵挂，统统放下。让你的心住在念佛三昧之中，
你就得自在。实际上，金刚般若这一会呀，我们过去在此地说过，须菩提尊者看出释迦牟尼佛生活的真相，他看出来了，佛为什么那么自在，为什么那么快乐，他看出来了，所以对世尊呢大加赞叹。那么他向佛请教，我们这些修行人，不修行人不谈了，修行人最重要的两桩事情，一个是怎样降伏其心，这个心就是妄念，如何能把这些妄念降伏住，这是一个大问题。第二个问题呢，应云何住，我们的心啊要安住在哪里。尊者这一发问引起这个金刚般若这一会呀，释迦牟尼佛说了许许多多话了，对须菩提讲的，须菩提不是一等根性的啊，释迦牟尼佛啰里啰嗦讲了一大堆呀，我们听也听不懂啊。如果是我们学佛的人拿这个问题问释迦牟尼佛啊，云何降伏其心，释迦牟尼佛一定喝掌，南无阿弥陀佛，你看多简单，什么问题都解决了。应云何住，阿弥陀佛，住在阿弥陀佛上就好了，比金刚经高明多多啊，哪有那么麻烦呢，这叫最上乘法。所以须菩提不是上乘人的，你们大家上乘人啊，我跟大家讲的真话啊。那么这个就是心自在了啊，我们用什么方法把我们的忧虑妄想牵挂拉拉杂杂的通通舍去，一句阿弥陀佛啊，把它代替了。念佛的功夫在什么地方用呢？起心动念啊，我们六根接触外面境界，这个念头一动，阿弥陀佛，就把它拉到阿弥陀佛这来，把那个念头打掉，这就是降伏其心呐。念念呢，心里面有阿弥陀佛，你的心就住在阿弥陀佛上。心住在阿弥陀佛，哪有不见佛的道理呢？楞严经上讲得很好啊。一佛念佛，现前当来必定见佛。所以心里头不要有别的东西啊，二六五十种啊，不可以有别的东西啊。为什么呢？所有一切念头都是轮回业啊。你想想，从早到晚，你造的什么业多？轮回业做得多啊，你心里面有佛的这个时间少啊，短啊，所以你功夫不得力 啊。一切时一切处啊，处事待人接物通通是阿弥陀佛啊。那你要是你的麻烦又来了，为什么呢？看到那个人来找我，
明明是个讨厌的人嘛，搞得我心就乱了嘛。那是你不会用功，会用功的人，哎，阿弥陀佛来了，哎，那个人就是阿弥陀佛，你的心把它变成阿弥陀佛，相随心转嘛。啊，这外面是境界嘛，你有能力把它转变成阿弥陀佛，它就是阿弥陀佛。你看，你不就面对阿弥陀佛吗？善人是阿弥陀佛，恶人也是阿弥陀佛。顺境是阿弥陀佛，逆境还是阿弥陀佛，你才入念佛三昧呀！啊，你才得心自在。啊，你要分别这个是佛，那个不是佛，你就完了。你怎么会得自在啊？这是教你怎样过大自在的生活。啊，第三个呢是物质生活的自在。啊，这个经文里面讲自具自在。啊，自具就是我们生活上必须要依赖的一些物质。啊，这个实在讲也很简单了。世尊当年在世的时候，生活非常简单。啊，吃饭，啊，日中一食，啊，吃饱就行了。啊，衣服粗布能够遮体就行了。啊，晚上睡觉有个地方躺下来休息就足够了。他过的生活，我们今天讲是最低水平的生活，叫物质生活，他得大自在，知足常乐，心里头没有一丝毫的负担了，心里没有负担，这个心就是最健康的心理。心理健康，生理就健康，他身健康啊，不生病啊。啊，我们今天为什么病这么多？心理不健康，吃这东西，哎呀，不干净啊，疑神疑鬼，这个东西里头啊，恐怕不干净，吃了会生病啊。他这个念头一想到病，在这里痛了，那里痛了，果然就来了。病从哪里来的？想来的，妄想打来的。那个心理健康的人吃饱了一念不生，也不知道吃些什么东西。啊，所以他这个身体永远是健康的。啊，离开妄想分别执着，他怎么会不健康吗？啊，没有挑剔。啊，没有一念为自己。身体是为众生服务的，啊，是为众生服务的一个工具而已，啊，与自己不相干了，啊，自己利用这个工具，啊，为一切众生服务而已，啊，你说他多自在多快乐呢？啊，所以我们学佛的人，无论在家出家，无论富贵贫贱，如果真有道心的话，啊，应当过一个很平常的物质生活水平，啊，绝不求奢侈，绝不求豪华，啊，绝不求提升自己生活品质，不求。啊，那么你要想过好的生活，佛也不会反对。
为什么不会反对呢？因为佛没有念头。啊，佛要是反对你，那佛就有分别，有执着了。啊，所以佛劝人，佛不勉强一个人。啊，一切呢，你自己看着办吧。啊，所以佛的心才永远清净呐。啊，佛要落在分别之中，比我们还烦恼啊。那他管事不太多了。啊，所以他只有劝告，啊，绝不勉强任何一个人。啊，所以他才能得心自在啊。这是我们应当要学习的，啊，这个生活，物质生活上的自在。那么我们有多余的，应当帮助别人。啊，你的福德就大了，啊，功德也大了。这个福德修福而不着相，福德就变成功德。修福着相啊，那是福德，不是功德。啊，着相是着什么相呢？着我相。啊，我能修，我做了多少好事情，那你修的是福德，不是功德。啊，无我相，你所修的一切福德都变成功德，功德能了生死，能证菩提，福德不能。这个里面的区别很微细，自己一定要清楚，一定要明了，所以你财布施，你一生的财用决定不会缺乏。啊，你不施供养饮食，你就不会缺饮食；你不施衣服，你一生不会缺乏衣服。啊，我们一般讲一生呢，在佛法里面讲啊，多生多劫。啊，你不会缺乏。那么凡是有缺乏的都是不肯布施，不肯种因，哪里来的果报呢？那么第四个叫业自在，业是造作，我们世间人叫四业，正在造作的时候叫事啊，你做了些什么事啊？事情做完了以后的结果就叫业啊。那么业很复杂啊，佛将它归纳为三类啊：善业、恶业、无忌业。无忌就是非善非恶，善业这有善果啊，恶业有恶报啊，无忌是堕在无明之中啊，这叫造业。佛菩萨的造作，我们随顺世间人的讲法，佛菩萨也造作嘛，那造作也有结果嘛，怎么说法呢？叫他做净业，净是清净的，净业的果报，这六道里面就没有了。你看六道有三善道、三恶道，啊，
没有这个敬业的果报。这敬业果报在西方极乐世界了，不在六道轮回。那么我们要造作，一定要造作敬业，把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所有一些善业、恶业、无忌业，通通转变成敬业。你要有智慧，你要有善巧方便，会转啊，菩萨的本事啊。楞严经上说，若能转进则通如来啊，那也可以说菩萨跟凡夫不相同的，菩萨会转，众生不会转啊。有智慧有方便的人他会转啊，通通都转成敬业了。我这个说法了，大家听起来好懂。佛法里面术语叫回向，回向不好懂。你们天天念回向偈，怎么个回向法？回向众生，回向实际，回向菩提，能够念得出这三句的人就不多啊。这三句是什么意思？能讲得出来就更少了。如何在日常生活当中念念都能够把它转成回向，那就更少了。所以你要懂得转，回向就是转变。在日常生活当中啊，再小的事情起心动念，真的是一毛一尘一沙一地呀，这微不足道之事啊，都可以把它转，通通转成敬业。这就是你真正懂得回向了，你会回向了全都转成敬业，把烦恼转成菩提。把生死转成涅槃，转染成净，转邪成正，转妄成真，就在你会转呐、就像我刚才给你举的例子，人家来找你了，你欢欢喜喜恭恭，你看他就是阿弥陀佛，我就把他转变成阿弥陀佛了。这个叫回向啊！你还把他看那个众生，还把他看成冤家，一看就生气。你看看你多划不来啊！一看呢，烦恼起现行，业障现前，马上就堕落了。你看你一转呢，后一转就成佛了。一念之间欧维大师讲得好啊，净缘无好丑啊，净是物质环境，缘是人事环境，平等的，决定没有好丑为什么呢？唯心所现唯心所现，心就是法界，心就是如来所以我常说，一切人、一思、一切事、一切物，都是诸佛如来的实现。你们听了不相信吗？我讲真话，你们不相信讲假话，你们都相信讲假话说。这些众生啊，过去造的业了，你看善业善报，恶业恶报，你相信？这是什么假话？不是真的，这随顺众生说的。
如果随顺佛菩萨所说的，不一样。山河大地，一切人事物，全是诸佛菩萨实现的，全是诸佛菩萨的化身，全是诸佛菩萨的报身，全是诸佛菩萨的法身。这是给你讲真话，讲真的，你不相信？你要能相信，你要把境界转过来，恭喜你呀，你入了一真法界了。成佛有什么难处吗？一念之间呐，万法一如啊，万法平等呐，所有一切妄想分别执着烟消云散啊，了不可得啊。问题就是你认不认识，你有没有看清楚啊，你能不能转得过来啊。那么这是我们讲平常造业啊，你业就自在了啊，一转过来就自在了。第五个叫受身自在啊，这个容易懂，示现受身啊，像观世音菩萨所说的，应以什么身得度，就示现什么身。这个示现有两种，一种是应身的示现，一种化身的示现。应身示现呢，要来投胎，在这个世间要住一段比较长的时间，帮助那些苦难的众生。那个这个就是应身示现啊。第二种叫化身示现，化身示现往往是帮助一个人，帮助少数人，时间很短啊。像我们在虚云老和尚脸谱里面看到的啊，他老人家朝五台三步一拜啊，路途遥远，时间很长啊，忍受饥寒，路上啊生病啊，在荒野之中谁去帮助他，他生病了啊，这时候文殊菩萨实现了啊，文殊菩萨变成一个乞丐，好像也正好从那里过，遇到了，看到老和尚生病，照顾他，帮助他。老和尚病稍微好一点了，他就走了，以后也再遇不到了。这种叫化身实现。那么这一条我们就不好学了，我们没有这个能力呀。可是我们有类似的修学法啊，有相似的这个方法，世间有许许多多不同的社团啊，不同的人事环境，我们在哪一个团体应当用哪一个团体的方法来说法，也算是随类实现那。我自己也常常遇到这些事情啊，或者我们去拜访其他宗教，
也有时候其他的宗教来拜访我们，天主教的神父，基督教的牧师，伊斯兰教的阿訇，我曾经遇到过。我遇到的时候，我就先喝掌，他来看我，我就称他菩萨，不要他先称我了，我先喝掌给他行礼，看到天主教的是神父菩萨，他看到我，但很欢喜的恭恭敬敬给他行礼，他也很高兴吧，为什么称我菩萨？你是菩萨了。我怎么是菩萨？你真的是菩萨啊！他再追问的是：菩萨是一个有智慧、有觉悟的人，你是不是？不错，那你不就是真的菩萨？不是哪里还是假的吗？这也叫做随类现身呐，随机说法了。然后把佛法介绍给他，佛法对他的宗教有没有妨碍？没有妨碍啊，佛教是智慧啊。你信仰你的宗教，你宗教徒要不要学智慧？上帝是不是希望他的儿女一个个的是笨头笨脑？我相信上帝不是这个意思啊。上帝一定希望他的儿女很聪明很有智慧，那很聪明很有智慧怎么办呢？跟释迦牟尼佛这个老师去学习上学啊！释迦牟尼佛是你的老师啊，上帝是你的爸爸，没有冲突啊，这问题不是马上解决了吗？好解决。他听到也很欢喜，所以这受身自在的时候，我们把它用在各个不同场合当中，我们也可以事先种种不同的身份来帮助这些需要帮助的众生，所以这个里面是佛法里讲的善巧方便。方是方法，便是非常适合，这个方法用得很适当，就叫方便。善是什么？绝不违背原理原则，原理原则一定掌握到好，这个原理原则世间人讲的真理呀，佛法讲的性德，决定不违背自信本具的性德，这叫善啊。当然这种善巧方便需要相当的修养，然后你在日常生活当中才能做得到，做得很自然啊，不是装模作样的，做得很自然啊，所以一定佛法呢，决定要落实在日常生活当中。要把佛的经教变成自己的生活。那我们修学净宗的人，跟随阿弥陀佛的人，我们的生活跟阿弥陀佛一样。阿弥陀佛生活是什么样子呢？《无量寿经》上所说的。字字句句就是阿弥陀佛的生活状况，我们要深信，我们要理解，要做到，那你就是阿弥陀佛的化身了。
这才是阿弥陀佛真正的弟子。第六个叫解自在，解是对于宇宙人生真相真正的明白了，理解了，这个叫解自在。唯有真正理解，你才能说所说的那就称之为妙法我们想想，世尊当年在世，为一切众生讲经说法，世尊事先有没有预备？没有啊。在大会之中，大家都想听世尊的教诲，四众同修都有啊，不一定是哪个人提出什么问题来向世尊请教啊，问题没有事先告诉世尊啊，世尊也没有去准备啊，随问随答，记录下来啊，就成了经典。没有准备啊，他为什么有这么大的智慧？为什么有这么大的能力？佛告诉我们，智慧能力是我们自己自信里头本来有的华严经出现品里面佛说，一切众生，一切众生包括我们自己在内皆有如来智慧德相，德就是能力，相就是相好，一切众生智慧能力相好跟一切诸佛没有差别，所以一切众生怎么不是佛呢？你看一切众生是一切佛，正确的，没看错这个里头出了问题了，问题是但以妄想执着而不能证得不能证得是因为他有妄想分别执着，他不知道他自己是佛，他不知道他自己智慧德能跟诸佛如来一样的，这句话是这么个讲法他不知道啊，所以佛帮助他，帮助他觉悟，帮助他明了哪一天他豁然明白了，豁然大悟，原来如此啊！那么佛有没有度众生？佛没度啊，是他自己悟的，自己明白的，佛没有能力叫他明白佛只能教，只能开示悟如是众生自己的事，佛做不到所以一切众生成佛是自悟自证佛不居功度无量无边众生，实无众生而得度者佛讲的话句句真实
谁度你？自己度自己。佛只是给我们做一个增上缘而已。你看看，清净缘、所缘缘、无间缘，都是自己具足的。佛仅仅做增上缘而已啊！解自在之后啊，才能为一切众生应机说法啊！所以诸位学讲经，当然你们初步啊，你们这个功夫啊还没有入这个境界啊，智慧没有开呀。你们讲经还要预备啊，还很辛苦啊。切入这个境界了，讲经要不要预备呢？不要预备了啊。不预备也不能不预备啊。怎么个预备方法呢？跟你们的预备方法完全不同啊。预备的方法就是念佛啊，心跟佛心相应，愿跟佛愿相应，德与佛德相应，行与佛行相应，是这一个预备法。你从言语里面透露出来，自然就跟经相应吧，还要准备它干什么？可是如果你境界没转过来，那你就不行啊，你还是要老老实实去准备啊。可是你要步入这个境界，你的准备工作是一辈子都做不完啊，那就很苦啊。你要懂得这个方法，这个方法就是依教修行啊，真正依教修行，你这种准备经教啊，我看顶多十年了不起了啊。十年之后还要去准备经教，那换一句话是你没有修行啊。你要有修行，何必要准备啊？你要有修行，展开经卷，原来都是自己的心行嘛。自己心行，哪有自己说不出的道理吗？都在平时啊，相应啊。那么这是我们一般讲四无碍辩才。无碍辩才是这么来的。都是自信本具的德能。第七个是愿自在。哦，这一条我看大家听得都很喜欢了。愿自在。又求必应。这个愿才自在啊。如果求求不得，那就不自在了。我记得我刚刚学佛的时候，亲近张家大师，张家大师就这样教导我啊。他告诉我，佛事门中有求必应啊，我听到很欢喜啊。然后他又告诉我，有的时候你求啊，求没有感应啊，求不应呢、啊，那是什么原因呢？因为你自己有业障啊，你要把你的业障找出来，把你的业障消除掉，感应就现前了啊。张家大师这几句话，我在一生当中得大受用。这40多年来
很有效果啊，所以我是深信不疑啊。有许许多多人呢，念佛的人、学佛的人，对佛菩萨不相信的，啊，哪有有求必应的道理？哪有这么简单？啊，所以他每一次求总是不相应，啊，总是求不得苦啊，啊，哪里有有求必应呢？他不晓得。他所求的不如理，不如法啊，求有求的道理，有求的方法了。你懂得道理，懂得方法，有求必应。啊，那么在新加坡的同修，你们如果心细一点啊，仔细去观察，你也能得到证明啊。李牧原居士在这个道场，不就有求必应吗？啊，隔壁这个大楼从建的时候，他就在那里求，哎，果然就应了。如理如法的求啊。你看他求讲堂，讲堂应了，啊，求念佛堂，念佛堂应了，啊，他求什么都有应啊，啊，如理不为自己求，为众生求啊，为自己求就没有感应了，为什么呢？佛菩萨决定不会帮助你增长贪嗔痴，那佛菩萨对不起你啊，啊，对不起人呐，啊！你没有自己，没有贪嗔痴，你为佛法久住世间，佛法是人天眼目啊！你为一切众生得度啊！这个求是正确的，跟诸佛菩萨、跟护法龙天同心同愿，他怎么会不帮助你了？啊，所以这个里头有一念私心在，就没有感应，啊，你就求不得。许许多多同修到这个地方来，啊，从世界许多国家地区，啊，到新加坡来参学，啊，见了我的面都要要求我，啊，拨一点时间到他那里去讲经，有没有感应呢？没有感应的。什么原因呢？他为他私心啊，啊，为他方便呢，啊，为他那个小道场啊，所以他没有感应。啊，过去你们来找我，一找我马上答应，啊，过几天就去了，啊，满天飞呀，啊。啊，到处跑啊！啊，什么原因呢？没有道场给我讲经，没有地方啊！啊，那只有到处借借法缘，好事嘛。目的是在借法缘。啊，那么现在有一个道场在那讲经了，再要乱跑，那你就错了。大错特错了啊！所以没有道场的时候信，可以到处乱跑啊。初学的行啊，初学的是广借法缘啊，所以我的法缘很殊胜啊，
就是跑了几十年了，到处跑啊，跟大家结缘了。现在有道场，要好好规规矩矩啊讲一部经，那么大家要求，这个是很多人，很多年来都要求我讲一部《华严经》，《华严经》太长了，找不到这个场所，没有安定的环境。那么现在有这么一个安定环境，过去许许多多人要求我要满他们的愿，好好在此地讲一部经，你们再邀请我，等我这部经讲完了，我再跟你们去玩。那么现在讲经的进度就像这样，两个小时两三句啊，那华严也是这个样子啊。哎呦，那么大一部经，我本来打算5年讲完，现在算算看，恐怕15年都讲不完。那么问问大家呢，大家喜欢这个讲法啊，那这就没法子了，就希望过过无量寿了，我们大家都无量寿了。慢慢把这个经完成，叫愿自在呀，有愿必成。第八了，神力自在。这个神是讲神通，通是讲通达，对于一切法都能通达。神是讲神奇。超越一般人常识之外，那么这种能力，当然一个要修行功夫，要看智慧；第二个，广学多闻。我们对于一切人事物要常常接触，你才能够了解，才能够应付得了。但是在初学的时候不可以，初学的时候一门深入，为什么呢？成就自己的定慧，自己有了定了，定是有主宰，不会为外面境界动摇，这是你有定。你有慧了，你能够辨别真妄邪正是非善恶，有能力辨别，这是慧。有这种能力的时候，就可以广学多闻，事出世间法都要涉猎，都要看看，要有个了解。我们在外面讲经说法，才能够帮助一切众生。讲经说法有很多人呢，有意来问他，来找麻烦的，你要有能力为他解答，不但可以降服这些人，而且能够化导这些人，这些人都很自负，都自以为聪明，常常出现难题，找法师的麻烦，让他下不了台，他在底下看笑话，所以一般常识一定要有，然后你才能够得神力自在。第九，法自在。这个法自在通常是指辩才，得大辩才，能够广演无量法门。幕后一个是智自在，菩萨智慧具足啊，能在一念之中展现出佛菩萨
那种大无畏的智慧能力。那么这个十种通通具足，才叫最胜自在。虽然此地说的如来果地上的最殊胜的自在，我们应当要学习把如来果地上的境界变成我们生活的境界，我们才能得受用不能够学到他那个水平降低可以不能够圆满的学习少分可以那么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确实就显得自在了所以这个总体来说呢于一切法而得最胜自在我们科里面讲呢解脱德这个地方呢三德都给我们显示出来了诸位在这个经上看说前面觉知难量般若德这个地方显示出解脱德般若解脱里面就含着有法身自在了这经文末后还有一句还是时间已经到了这一句留到下一次再讲。